Hello， 大家好，立即风阿飞です。好啦，新的一年呢，当然要有新的气象啦。大家也知道说，看到阿飞之前有阿飞立即风格斗说书的时候，背后有很多模型公仔嘛。没错，阿飞就是一个宅男。那当然，除了这些公仔玩具之外呢，阿飞在打拳的时候，这个宅气也要上升啦。所以呢，阿飞有很多蛮中二的格斗用品，我们今天就来开箱分享给大家。OK， 那么新的单元就开始喽。打拳第一个最重要的是什么？没错，就是要有一双拳套嘛。拳套呢，阿飞真的是有很多各个格斗品牌的拳套，我会想要收集。然后另外就是有特色的拳套，我也会想要收集。所以阿飞的拳套真的是非常的多。那有机会再一一的开箱给大家看。但今天因为是有主题性的，我们要开箱最中二的拳套。第一副呢，我就要来介绍给大家。当然，OK，Top Boxer 出的无限手套版的拳套，可以看到呢，这个拳套呢，哇，是金黄色的设计，哇，真的是会非常亮哦。你看被我们灯光给一照，都会反光。左手这个上面呢，都有用刺绣绣上去的，这不是转印上去的，这是用刺绣绣上去的。无限宝石，大家有看漫威的复仇者联盟，就对这个绝对不会陌生。然后它的内里的部分，我稍微要讲一下，它内里我不是很喜欢啊。它内里的这个部分是类似像尼龙材质的，所以有一点点不吸汗。在用久了之后，我会觉得在里面的水汽会流的比较多，这是我觉得比较不好的地方。那其他的部分的话，其实我是觉得做工还蛮不错的啊。重点是。真的很中二，它的这个手腕地方是蛮包覆的，所以我是觉得还蛮喜欢的。OK， 感觉呢一发打出去之后，人就变成粉尘了。下一个还是跟无限手套的拳套有一点点关联的哦。好，下一副拳套呢就是噔噔美国队长系列的拳套。OK， 这个是海牙布萨出的。Marvel 英雄系列的因为我也是漫威迷啦，所以看到海亚布萨出了这一个系列之后，那时候当时就直接从它的官网跨海订购。这一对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它两边可以看到呢，左手这边是设计的是美国队长的这个盾牌，那另外一边呢，应该就是美国队长的制服咯。然后它在这个魔鬼毡这个部分呢 ，Steve Rogers 的一个。缩写的部分，另外一边这边就是比较接近整个制服的一个感觉它的这个掌心的部分呢，也有做了很像是皮革这种材质的这个颜色的跳色所以整体跟美国队长的形象上面来讲，可以说是非常的符合，而且它的用皮看起来是真皮的，所以这个用皮也是非常的有质感。而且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在于说，一般的拳套它可能就只有一层，这样子就没有了。可是你要注意它有2层的这个保护，在你的腕部的一个固定上面来讲的话，可以说是更有的保障。前2副是走美式风格嘛，那下一副我就来走日式风格咯。当然，没错。四代目火影拳套，四代目火影的话，就是火影忍者的主角漩涡鸣人他爸爸。他的设计呢，可以看到就是四代目火影，就是以他的这个披风是白色的，然后再加上它后面有四代目火影的这个字样，然后所以是一个白红的一个配色。这是一个泰国的泰拳品牌 GZ。OK， 这一咖拳套呢，我是当时跟这个八臂之子魏泰元教练呢，当时他在招单的时候，我会看到，就觉得不行，这个太中二了，我一定要录一副。那造型真的是很有话题啦，但是我实际呢，当然还是要认真的来跟大家做一个分析。它的皮质上面来讲的话，就没有像前2副来的这么有质感，因为它这个比较接近算是塑胶合成品，上面的印刷呢，其实基本上就是彩印直接印上去的，所以在质感上面来讲，跟前2副比较不能够比较啦，因为它是合成皮的关系啊，所以在里面的质感的部分呢，这边也是比较薄一点点，在拳头这个地方会觉得比较尖、比较硬，所以在活动的范围上面比较没有像前2副来那么舒服。拳套的选择上面，其实基本上是跟
价格跟价格的确是有很大的一个关系所以不要说你今天看到一个拳套，你觉得造型很好看，你完全就不管它实用性，因为我拳套真的很多，我实际的话我也不曾拿过这个拳套拿去练习啦，因为的确是使用起来手感没有来得这么好但是这个话题，整个造型的话题绝对是很有梗。知道阿飞是泰拳出身的选手嘛？打泰拳，我们除了要有拳套之外，还有什么？没错，泰拳裤。我跟你讲，这个是有练泰拳的人都会知道，一定泰拳裤超级无敌多。因为泰拳裤呢有很多颜色啦，很多设计啦，只要专心的练泰拳，一定会有很多泰拳裤。泰拳裤也是属于阿飞很喜欢那个收集的一个部分。泰拳裤到底可以多中二呢？没错，就是龟兰火的泰拳裤。这绝对就是跟刚刚的这个拳套是一起的啦。可以看到它是这个中心呢是有一个很大的火字，虽然在这个位置有一点点尴尬，但是只要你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为了延续这个刚刚前面的一个设计啊，实际上就是以白色为主那后面其实是没有字样的，然后下面是配合火焰的这个部分，那一样是刚刚讲的这个泰国品牌GZ Boxing 它这个是泰国制的，跟这个拳套一起用的话，真的是吸睛度100%。下一件泰拳裤，也是跟刚刚介绍的是有关系的噔噔，黑豹的泰拳裤，然后这个是 Muay Thai Addict 推出的，可以看到呢，它的这个前面这个是黑豹的脸谱，脖子上很经典的这一个项链的一个造型就是在这个泰拳裤的主要的一个设计。然后后面呢，就是延续整个设计的一个线条并没有太特别的一个部分。然后这个是比较类似像是缎面的一个设计，然后穿起来当然就是会比较透风啦，比较舒适，然后你的活动度也会比较高。然后这个设计呢，它是直接印在上面了，所以也没有刺绣啦，所以比较不容易说你在洗一洗的时候容易掉。这是黑豹系列的泰拳裤。第三件持续来进行，噔噔。好，钢铁人的泰拳裤。好，这一件我要特别说明一下这个是泰国的 Marvel Experience， 当时在泰国开的一个 Marvel 的乐园吧，但是呢，因为后来经营不善就关掉了。那这是当时在这个园区里面出的漫威限定泰拳裤，这个是很有梗我觉得，因为你在泰国开了这个园区，然后跟泰国当地的文化做结合。当时呢，是我堂姐过去，然后那时候就请她帮忙入手了。主要可以看到这边，下面是有 Muay Thai 泰拳的一个英文字样，那这边呢，是 Fighter Muay Thai Fighter 就是说你是泰拳的战士。然后侧面呢，这边是有钢铁人的 ，OK， 钢铁人头。那背后呢，这个泰文我就不知道，因为我不会看泰文。如果有懂的人留言跟大家分享一下。好，这个系列呢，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就是说，它虽然两侧有钢铁人的一个设计啦，但是就是中间这边完全没有东西所以有一点点空荡荡的，比较可惜一点。那你有钢铁人的话，怎么能够没有美国队长呢？没错，一次就买2件了。其实跟刚刚那件设计是差不多的，只是说颜色不一样，就是以美国队长白色、蓝色、红色为主。那下面的这个刺绣式样也是一样，然后侧面呢则是美国队长代表的盾牌。问题还是一样啦，在前面的部分是比较空一点点。美国队长的泰拳裤，大家是不是以为这样就没了？还有，噔噔，下一件泰拳裤呢，我直接挑 DC Universe， 可以看到它在里面设计呢是各个时期的小丑，第一代蝙蝠侠的小丑啦，到后面自杀突击队的小丑啦，然后到那个黑暗骑士的小丑，甚至说小丑女，还有影集版的小丑，各种版本的小丑呢都印在这个泰拳裤上面。那这个泰拳裤呢是也算蛮知名的一个泰拳品牌 Raja 出的，但是我自己觉得啦，这个应该是没有受到授权所以就是看 DC 有没有抓它啦，因为它这一件其实蛮便宜的，你在泰国买的话可能几百块台币而已。那你有拳套又有裤子，那我们还缺什么呢？
没错，就是衣服啦。我有什么跟训练相关或是打拳相关比较中二的衣服呢？当然，这个相信大家应该说看我们之前踢香蕉树的时候就有看到它出现过。没错 ，Bucky 就是我们的范马刃牙的联名商品，然后这个是日本 Body Maker 这个运动品牌出的，然后可以看到这个左胸前有一个刃牙的 logo， 那背后才是它的重点啊。没错，有在看刃牙的人绝对对这张图不陌生，侠客行哦，就是里面的这个花山薰哦，打架高手花山薰背后的这一幅刺青哦，直接是哦一样是满满的给你在背后啊，就很像是你穿了这件衣服之后，就可以像花山一样厉害。妈，脚超痛的，超！这一款呢，哦也不是 Body Maker 这个品牌首次跟这个刃牙来去做一个联名。我为什么会知道？因为我有另外一件。噔噔，好的，这个脸大家也不陌生啦，地表最强的生物哦，也是男主角范马刃牙他爸范马勇次郎的脸哦。那上面的这个汉字呢？哦，塔贝拉耶，吃下去吧的意思哦。那吃什么？当然会觉得有点纳闷啊。前面一句哦是在他的袖子上，这一句的意思呢是什么？就是说，如果你想要变强的话，那就吃下去吧。好，有在看刃牙漫画人一定知道这在讲什么。没错，那就是刃牙当时呢，想要变强，然后他爸就跟他讲说，好，如果你想要变强的话，你就破处破下去，禁果吃下去，你就能变强了。刃牙当时就直接把他那个高中的小女友下去处理了，然后出来之后变超强。2件衣服都跟刃牙有相关。那第3件衣服会是什么呢？没错，另外一个格斗漫画《拳愿阿修罗》哦，这是拳愿阿修罗跟这个日本潮牌Reversal 联名的一个商品。然后可以看到呢，它在胸前几个汉字是写食鬼蛇王马，拳愿绝命适合。OK。那什么是绝命适合呢？没错，就在它的背后这一张图呢，就是死鬼蛇王马跟这个吴雷安进行这个比赛的这个过程。可以看到2个人在打架的这个过程呢，他还把它弄成特别像是血红色的一个转印的感觉。而且我觉得这个很有质感，就是你摸上去，它其实是稍微有一点点厚度的这个漆面。它是直接印在上面的。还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我觉得蛮值得讲的，是它在它的右袖子上面，这边有一个3下伤势。你看这个小细节都可以看到，就是在跟这个动漫怎么样去做一个联名。因为死鬼蛇王马就是代表3下伤势出赛的一个选手啊。哇，这个也是Reversal， 我觉得还蛮值得入手的。当然就是现在应该已经绝版了啦。那很多人都会问我说，这要去哪里买啊？对，那相关的一些资讯的话，其实也会在立技风的 Facebook 上面去跟大家去做分享。那接下来呢，如果想要有这些相关的一些联名商品，或是比较中二的产品格斗相关的情报的话，也欢迎持续来追踪我们立技风的各个粉丝专页了。好，这是我们今天呢，简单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未来呢，如果大家喜欢这样子的单元的话，我未来只要乱买一些什么东西，都用这种方式呢来开箱给大家了解一下有没有一些新奇有趣的东西。那么跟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